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故事有点特别，是关于一位来自大陆的姑娘嫁到台湾后，初次参加台湾尾牙的经历。这个故事让我感触很深，也希望通过这个故事让大家了解一下两岸婚姻中的文化差异。尾牙是什么鬼？要穿得漂亮一点吗？刚嫁到台湾不久的小文一脸困惑地问自己的老公阿伟。阿伟笑着解释，尾牙就是公司年终聚餐啦，是台湾很重要的传统活动，一般在农历年前举办，老板会请全公司吃饭，还有抽奖和表演，算是答谢员工一年辛劳的场合。哦，原来如此，小文恍然大悟，就像我们大陆的年会是吧？差不多啦，但是尾牙更有传统意义，是拜土地公的日子，也是公司感谢员工的重要场合。阿伟一边整理领带一边说，小文是江苏人，通过朋友介绍认识了在大陆工作的台湾人阿伟。两人经过1年的异地恋之后，小文决定嫁到台湾。虽然同为中华文化圈，但小文来台湾后才发现，两地的生活习惯和文化差异比想象中大得多。那我要怎么打扮啊？穿得很正式吗？小文翻着衣柜，一脸纠结。一般来说，尾牙大家都会穿得比较正式一点，毕竟是公司大场合。阿伟看了看小文的衣柜，不过也不用太夸张，你那件红色旗袍就很不错，既喜庆又有中国特色啊。穿旗袍会不会太高调了？我怕被人说是装扮打扮。小文有点担心，怎么会？台湾人很喜欢中华传统文化，你穿旗袍肯定会受欢迎。阿伟信心满满的说。就这样，小文决定穿上自己的红色旗袍，参加阿伟公司的尾牙。尾牙当天，小文和阿伟来到了预定的酒店，一进门，小文就被眼前的场景惊到了。整个会场装饰的金碧辉煌，每张桌子上都铺着红色桌布，摆满了精致的菜肴。公司同事们都已经到场，男士们西装革履，女士们盛装出席。哇塞！小文小声惊叹，你们公司也太阔气了吧，这得花多少钱啊？阿伟笑了笑，在台湾，尾牙是很重要的活动，公司都会准备充足的预算。别看我们公司规模不大，但尾牙从来不会马虎。这时，阿伟的同事们注意到了穿着红色旗袍的小文，纷纷围过来打招呼。哇，小文，你今天好漂亮啊，这旗袍太适合你了。一位女同事热情地说。谢谢，我还担心穿旗袍会不会太夸张。小文有点不好意思。怎么会呢？太好看了。另一位同事也夸赞道。小文这才放下心来，开始和阿伟的同事们聊天。让他惊讶的是，阿伟的同事们对大陆的情况非常好奇，问题一个接一个。小文，听说现在大陆发展得很快，是不是到处都是高楼大厦啊？大陆的消费水平高吗？网购方便吗？你们那边年轻人周末都喜欢做什么啊？面对这些问题，小文耐心地一一解答。他发现台湾人对大陆的印象还停留在10几年前，认为大陆还很落后。他拿出手机，给大家看了家乡的照片，宽阔的马路，现代化的建筑，繁华的商业街，让阿伟的同事们惊叹不已。哇，没想到变化这么大。一位年长的同事感叹道，我上次去大陆还是20年前了，那时候确实比台湾落后很多，现在看起来完全不一样了。小文笑了笑，是啊，这些年发展太快了，不过台湾也有台湾的好，我很喜欢这里的生活节奏和人文气息。正当大家聊得热火朝天时，尾牙正式开始了。主持人宣布活动开始，首先是老板致辞。老板是个50多岁的台湾中年男性，西装笔挺，精神抖擞。他拿起麦克风，热情洋溢地感谢大家1年来的辛勤工作。各位同仁，大家晚安，感谢大家这1年来的努力付出。今年虽然经济形势不佳，但在大家的共同努力下，我们公司还是取得了不错的成绩。老板的话引来一阵掌声。接着，老板开始说起了红包的事情。按照惯例，今晚我们准备了丰厚的奖品和红包，希望大家玩得开心，吃得尽兴。小文惊讶地问阿伟，还有红包？阿伟笑着解释，当然啦，尾牙最重要的就是发红包和抽奖啊。老板会准备很多奖品，从小家电到现金红包，有时候还有大奖像是电视机或笔记本电脑。天啊，那也太棒了吧！小文眼睛都亮了。
在他的认知里，大陆的公司年会虽然也有抽奖环节，但规格通常没有这么高。尾牙晚宴正式开始，服务员陆续上菜。小文看着一道道精致的台菜，忍不住拍照发朋友圈。这个佛跳墙看起来好高级，小文惊叹道。坐在旁边的一位台湾同事笑着说，这是我们台湾的名菜之一，里面有很多珍贵的食材，平时只有在重要场合才会吃到。小文一边品尝一边点头，味道确实很不错，比我想象的更精致。阿伟的另一位同事好奇地问，小文，你觉得台湾菜和大陆菜有什么不同？小文想了想说，我感觉台湾菜保留了很多传统的烹饪方式，口味相对清淡一些，很注重食材的原味。而大陆菜系多样，地域特色强烈，比如我家乡的江苏菜就偏甜，四川菜就很辣。难怪阿伟说他在大陆出差时常常受不了那边的辣味。同事们笑了起来，阿伟不好意思地摸摸头，我第一次吃重庆火锅，差点没把我辣哭。大家听了都哈哈大笑，小文也跟着笑，心里却有些感慨。来台湾前，他以为台湾和大陆的饮食文化差异不大，但实际生活后才发现，即使是同样的菜，做法和口味也有很大不同。饭局进行到一半，主持人宣布表演环节开始。首先是公司各部门准备的节目，有唱歌的、跳舞的，还有相声小品，气氛热闹非凡。你们公司的尾牙也太欢乐了吧？小文惊讶地说，大家都挺有才艺的嘛。阿伟得意地说，那是，我们公司尾牙向来很精彩，等会儿还有更刺激的抽奖环节呢。正说着，主持人突然宣布，接下来有一个特别环节，我们邀请今天现场的新朋友上台做个自我介绍。阿伟立刻兴奋地说，小文，主持人说的就是你，快上台吧。啊，我？小文顿时慌了神，我要上台说什么啊？就简单介绍一下自己，说说你对台湾的印象就好了。阿伟鼓励道。在众人的掌声中，小文红着脸走上了舞台。他穿着红色旗袍，站在聚光灯下，显得格外亮眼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文，来自大陆江苏，是阿伟的太太。小文有些紧张地说，很高兴能参加今天的尾牙晚宴，感谢大家的热情款待。台下响起一阵热烈的掌声。小文稍微放松了一些，继续说道，来台湾后，我发现这里的人都很友善，生活节奏比较慢，环境也很好。虽然有些习惯不同，但我很享受这里的生活。主持人接过话题，小文，你觉得台湾和大陆最大的区别是什么呢？小文想了想，诚实的回答，我觉得最大的区别可能是生活方式和价值观。大陆现在发展很快，很多年轻人都追求事业成功和物质条件，而我感觉台湾的年轻人更注重生活品质和幸福感。他的回答引起了现场的共鸣，不少人点头表示认同。主持人又问，那你对我们台湾的尾牙文化有什么看法呢？小文笑着说，我觉得尾牙真的很有意思。在大陆，我们也有公司年会，但没有台湾的尾牙这么有特色。我特别喜欢大家一起吃饭、表演、抽奖的氛围，感觉很温馨，像一个大家庭。台下再次响起热烈的掌声。小文的真诚和率直赢得了大家的好感。下台后，许多同事围过来和小文聊天，对他更加友善了。小文也渐渐放松下来，融入了晚宴的氛围。小文，你是怎么认识阿伟的啊？一位女同事好奇地问。小文笑着说，是通过朋友介绍的。当时阿伟在大陆出差，我们见了面，然后就开始了异地恋，1年后决定结婚。哇，好浪漫啊，跨海恋爱。女同事感叹道。阿伟在旁边笑着补充，其实刚开始我父母是反对的，觉得文化差异太大，担心小文适应不了台湾的生活。那后来是怎么说服家人的？另一位同事问道。阿伟和小文相视一笑。阿伟说，后来我带小文回台湾见了父母，他们发现小文很懂事，也很尊重长辈，慢慢就接受了。其实两岸虽然有差异，但文化根源是相通的。小文点点头，是啊，刚来台湾时确实有些不适应，比如这里叫39，芋头井号39，迪在我们那叫39，芋奶39叫39，垃圾桶39的我们叫雨39，垃圾箱39，还有很多用语也不一样，但住久了就习惯了。这时抽奖环节开始了，
主持人拿出抽奖箱，老板亲自上台抽取幸运员工。第一个奖项，新台币5000元红包，得奖者是阿伟。阿伟惊喜地跳了起来，真的假的？太棒了！他兴高采烈地上台领奖，小文在台下替他鼓掌，心里既为老公高兴，又对台湾公司的福利羡慕不已。接下来的奖项越来越大，有家电、旅游券，最后的大奖是一台最新款的苹果手机，现场气氛达到高潮。最后的特别奖 iPhone 15 Pro Max， 得奖者是主持人故意拖长了声音，吊足了大家的胃口，来自大陆的小文。什么？小文惊呆了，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周围的同事都热烈鼓掌，把他推向舞台。阿伟比他还激动，太厉害了！老婆，你也太有运气了吧！小文红着脸上台领奖，老板亲自把礼盒和红包递给他，还和他握手合影。谢谢老板，谢谢大家。小文激动地说，我太意外了，真的没想到自己能中大奖。老板笑呵呵地说，小文是我们的贵客，也是阿伟的妻子，现在也是我们公司的一份子了，欢迎你来台湾。小文感动的眼眶都湿了，他没想到第一次参加台湾的尾牙就有这么美好的体验，不仅受到了大家的热情欢迎，还得到了大奖。回到座位后，小文还沉浸在惊喜中。阿伟的同事们纷纷围过来祝贺，有人开玩笑说，这下你发财了。我突然想起来，阿伟一拍脑门，在台湾有个说法，新人第一次参加尾牙很容易中大奖，叫做新人运，真的假的？小文惊讶地问，旁边的同事点头证实，没错，每年我们公司的新人都特别容易中大奖，可能是土地公特别照顾新人吧。小文这才知道，在台湾的传统观念中，尾牙不仅是公司年终聚餐，更重要的是祭拜土地公，保佑公司生意兴隆的神明，新人得到好运，被视为来年会给公司带来好运气。晚宴结束后，小文和阿伟满载而归。回家的路上，小文对台湾的尾牙文化赞不绝口，真的太有意思了。小文兴奋地说，在大陆，公司年会通常就是吃饭、抽奖，很少有这么多表演和互动，而且奖品也没这么丰厚。阿伟笑着说，在台湾，尾牙可是一年中最重要的公司活动之一哦，不仅是答谢员工，也是拉近彼此关系的好机会。确实，我今天认识了你公司的很多同事，大家都特别亲切。小文感慨道，还有你们那个年纪很大的经理，居然还记得我上次去公司找你时穿的衣服，太细心了。这就是台湾人的人情味啊。阿伟得意地说，我们重视人与人之间的联系和关怀。小文若有所思，确实，我发现台湾人做事虽然没有大陆那么雷厉风行，效率那么高，但是更注重过程中的人情味和舒适感。阿伟点点头，是啊，这也是我当初为什么会喜欢上你的原因之一。你虽然是大陆姑娘，但很重情义，不像有些年轻人那么功利。回到家后，小文迫不及待地打开了获奖的手机，兴奋地和阿伟一起研究新功能。这时，他收到了阿伟妈妈的电话，妈，我今天参加阿伟公司的尾牙，还中了大奖呢。小文兴高采烈地和婆婆分享好消息，真的啊？是什么奖品？婆婆也为她高兴，一只最新的苹果手机。小文说，哎呀，那可是好兆头呢。婆婆欣喜地说，新人第一次参加尾牙就中大奖，代表你和阿伟会有好运气。挂了电话，小文更加感受到台湾传统文化的魅力。虽然他在大陆长大，但对这些充满传统意义的习俗和信仰也很感兴趣。阿伟，小文突然问，你有没有想过我们以后的生活会怎样？我是说，两岸文化差异这么大，我们能顺利相处吗？阿伟搂住他的肩膀，当然能啊，文化差异是存在的，但只要我们互相尊重、理解，就不会有问题。你看，你不是已经开始融入台湾的生活了吗？小文点点头，但心里还是有些担忧。可是我总觉得自己还是个外来者，比如今天尾牙上，虽然大家都很友善，但我还是能感觉到自己和他们不太一样。阿伟认真地说，这很正常，适应新环境需要时间，但你不用给自己太大压力，慢慢来。我相信随着时间推移，你会越来越适应的。你说的对。小文微笑着靠在阿伟肩膀上，其实今天的经历让我对台湾更有好感了，我喜欢这里的人情味和传统文化。那就好，阿伟欣慰地说，
对了，下个月我表姐要结婚，到时候你又能体验台湾的婚礼习俗了。真的吗？台湾的婚礼和大陆有什么不同？小文好奇地问。可多了，比如我们有闹洞房的习俗，新郎要被朋友们整蛊，还有结婚小物，就是送给宾客的小礼品，还有阿伟滔滔不绝地介绍起来。小文认真地听着，心想，虽然两岸文化有差异，但正是这些差异让生活变得更加丰富多彩。他庆幸自己做出了嫁到台湾的决定，开始了这段跨海婚姻的旅程。第二天早上，小文收到了阿伟公司几位女同事的微信好友请求，他们组建了一个群，名字叫台湾媳妇联盟。原来公司里还有几位来自大陆的媳妇。小文，欢迎加入我们。一位叫小陈的女生热情地发消息，我们都是嫁到台湾的大陆姑娘，平时会一起分享生活经验，互相帮助。小文激动地回复，太好了，我还以为只有我一个人呢。怎么会？另一位叫佳佳的女生说，现在两岸婚姻越来越多了，我嫁来台湾已经5年了，有什么不懂的都可以问我。小文顿时感到一阵温暖，有了这些同病相怜的姐妹，她的台湾生活一定会更加顺利。姐妹们，我有个问题想请教。小文在群里发消息，你们刚来台湾时，最不适应的是什么？消息一发出，群里立刻热闹起来。方言，佳佳回复，台湾人讲中文的语调和用词都和大陆不一样，刚开始我常常听不懂，我觉得是生活习惯。小陈说，比如台湾人特别注重垃圾分类，一开始我总是分错，被邻居说了好几次，还有饮食文化。另一位叫玲玲的姑娘说，台湾人早餐喜欢吃饭团、蛋饼这些，而我习惯了大陆的豆浆油条。小文看着这些回复，感同身受的点点头，他也遇到过这些问题，尤其是语言上的差异，经常闹出笑话。你们是怎么克服这些困难的？小文继续问道。时间是最好的良药，佳佳回答，住久了自然就习惯了，而且要主动融入当地文化，多参加社区活动，多和邻居交流。对，还有就是保持开放的心态。小陈补充，不要总是拿大陆的标准来衡量台湾的一切，两边都有各自的优点和缺点。玲玲也给出了自己的建议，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和老公保持良好的沟通，遇到文化冲突时，让他做你的文化翻译官，帮你解释台湾的习俗和想法。小文认真地记下了这些建议，心里充满了感激。有了这些前辈的指导，他的台湾生活之路一定会更加顺畅。就在这时，阿伟走过来，看到他在和新朋友聊天，也很高兴。看来你已经找到组织了啊。小文笑着点头，是啊，有了这些姐妹，我感觉踏实多了。阿伟温柔地摸摸他的头，我就说吧，台湾其实很包容，你一定能找到属于自己的圈子。小文突然想起一个问题，对了，之前有同事说他们公司有个大陆来的男同事，因为不了解台湾的职场文化，闹出了不少笑话。两岸职场文化有什么不同吗？阿伟想了想，认真的解释，确实有不少差异。比如台湾职场很重视和气生财，同事之间互相礼让，说话委婉，不太有直接冲突。而大陆职场更直接高效，有什么说什么。我感觉到了。小文点头。昨天尾牙上，你们老板批评一个项目做得不好时，说的是这个项目有很多值得改进的地方，而在大陆，老板可能会直接说这个项目做得太差了。没错，阿伟赞同道。还有，台湾职场很注重前辈和后辈的关系，年资比你久的同事被称为学长学姐，需要尊敬，这和大陆的平级关系不太一样。小文若有所思，所以台湾职场看起来效率没有大陆高，但人际关系更融洽。扩回可以这么说。阿伟点头，各有利弊吧。台湾职场压力小，气氛好，但有时候决策效率确实不如大陆，而大陆职场高效，但压力也大。小文突然产生了一个想法，其实两岸可以互相学习啊。台湾人可以学习大陆人的效率和拼搏精神，大陆人则可以学习台湾人的生活态度和人情味。阿伟眼睛一亮，说得太对了，这也是我们两个能走到一起的原因，不是吗？我欣赏你的独立和能干，你喜欢我的细心和体贴。小文开心地笑了，原来我们的婚姻就是两岸文化交流的缩影啊。阿伟轻轻抱住他，是啊，而且是最美好的那种。就这样，小文通过尾牙这个特别的经历，
不仅体验了台湾的传统文化，还结交了新朋友，更深刻地理解了两岸文化的差异与融合。他相信，在未来的日子里，他一定能够越来越适应台湾的生活，和阿伟一起创造属于他们的幸福。这次的尾牙经历成了小文台湾生活中的一个重要里程碑。她不再是那个刚到台湾，对一切感到陌生的大陆姑娘，而是开始逐渐融入当地社会，成为真正的台湾媳妇。半年后，小文在台湾找到了一份工作，成为一家旅行社的大陆市场专员。她负责接待来台旅游的大陆游客，为他们讲解台湾的风土人情。她的背景让她成为了两岸文化的最佳翻译官，深受公司和游客的喜爱。有时候，她会带团队参观一些台湾特色的文化活动，比如妈祖绕境、中元普渡等。每当游客问起这些活动的意义时，小文总能用大陆人容易理解的方式解释清楚。丽姐，说到这里，我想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对两岸婚姻的一些看法。我喝了口水，继续说道，其实两岸婚姻最大的挑战并不是政治立场或经济差距，而是日常生活中的文化碰撞。就像小文遇到的尾牙文化一样，表面上看只是一个公司聚餐，但背后却蕴含着丰富的台湾传统文化内涵。很多大陆姑娘嫁到台湾，或者台湾女孩嫁到大陆，最初都会经历文化冲击，可能是语言表达的差异，可能是生活习惯的不同，也可能是价值观的碰撞。但只要双方愿意相互理解、包容，这些差异反而会成为婚姻的调味剂，让生活更加丰富多彩。两岸婚姻的成功，关键在于以下几点。首先，尊重彼此的文化传统，无论是大陆人还是台湾人，都有自己独特的文化背景和生活方式，相互尊重对方的传统和习惯，是婚姻和谐的基础。其次，主动融入对方的生活圈，就像小文那样，积极参加当地活动，结交新朋友，学习当地的语言和习俗，这样才能更快地适应新环境。第三，保持开放包容的心态，不要用自己的标准去评判对方的文化，而是以欣赏的态度去发现其中的美好之处。第四，建立良好的沟通机制，遇到文化冲突时，不要急于发脾气或指责对方，而是静下心来好好交流，寻找双方都能接受的解决方案。最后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就是爱。真正的爱可以跨越一切障碍，包括文化差异，只要夫妻双方彼此相爱，相互支持，任何困难都能克服。各位听众朋友们，小文和阿伟的故事到这里就告一段落了。他们的故事告诉我们，虽然两岸文化有差异，但只要心中有爱，愿意互相理解包容，幸福的婚姻并不遥远。感谢大家收听今天的故事，我是丽姐，下期再见。